Hello， 大家好啊，我是老张。比亚迪海鸥一上市，我就跑到店里看车了。7.38万起，比之前预售价要降低了5000啊！之前大家都吐槽它的价格太高了，那现在看起来还是不错的嘛。单看配置，我觉得已经是非常香了，比很多竞品都要强。那么实车会不会真的很香？又有什么槽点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实拍车型是7.88万的自由版车型，销售说也是最走量的一款，因为低配可能配额比较少，顶配8.98又太高。首先看到这个颜色萌芽绿，绿的并不明显，阳光猛一点看还是偏黄的。黄色的车身加上这个兰博基尼的车头，确实有几分小兰博基尼的味道。当然啦，也有人说它像蒜头王八妙蛙种子，如果出个绿色版本，可能真的很像。另外还有白色、粉色和黑色，共计4种颜色。个人觉得呢，黑色和黄色是最好看的，前者萌酷的，后者 bling bling 的。从这个角度看车头，还是觉得它挺宽的，可能和它的线条有关系，它总是很喜欢在边缘过渡的位置让线条往外扩一点点。那车头的元素真的很少啊，这并不是很比亚迪，大家觉得呢？你看这个海豹也会多几条胡须，腾势 N7 也多2条大胡子。那如今这个海鸥的简洁的前脸留足了空间给车主们自由创作，例如给它贴个电耗子皮卡丘的车模好像不错哦。大灯看起来也很有神，作为前脸最吸睛的元素，这很重要。除了最低配之外，都是 LED 大灯组。中间这里有个大大的 BYD 字样，不过有没有人和我一样想要把它抠掉呢？想要抠掉的扣1哦。下面的塑料装饰有点像海鸥的翅膀，包括下通风口的塑料装饰件也有点这么个意思。可以看到这个车头向下俯冲得非常明显，甚至从前挡到机箱盖几乎就是一条线上。这么看确实有点像一只鼠标啊。那说到挡风玻璃呢，它这里还用了一个单雨刮，真的是要逼死强迫症，十分的不优雅，而且它还裸露的那么的明显，你就不能够遮盖一下你的瑕疵吗？海鸥的尺寸真的不大，但车头足够有气势，尤其是低角度看奶凶的。轮拱的装饰也不太安分，在这里会突出一个小圆环，轮毂的尺寸是16寸，样式还是挺帅气的嘛。轮胎是17555 R16的玲珑轮胎，主打一个经济实惠，4条轮胎加起来可能都不过1000元，最低配则是15寸的轮子。侧裙这里有一个随着车身线条走向的黑色塑料装饰，在后面位置这里还有个刀片电池的字样，说明这后面就是刀片电池所在的位置。往上看外后视镜并没有采用双色设计，后期可以贴个黑色，应该会更帅气。上面有 NFC 手机钥匙标志，全系标配外后视镜加热。来看它的整个侧面，这么看海鸥确实还挺小的，但它的轴占比很高，来到 66.1%， 比海豚都要高，所以我们可以预料到它的车厢空间会利用得很好。另外它的后车窗线条也随着侧面线条上扬，这样对它的车窗进行了一定的压缩，算是为造型而牺牲一点后排车窗使用面积了。车门把手也勉强算是采用了隐藏的处理吧，有点很老的样式的感觉很致敬经典了。在 C 柱的位置还有一点点的这种点状装饰，也是现在比亚迪车型的一种家族设计元素了。每一台比亚迪车在这个位置都或多或少会进行一些处理。来到我最喜欢的车尾，整体看它让海鸥富有个性和动感。细看之下，它的层次分明，从车顶的小尾翼到贯穿尾灯，再到后保险杠，一层一层的，还挺有意思。这个尾灯看起来也挺精致，虽然我画面上没有呈现我看过它的尾灯是那种比较暗沉的红色，算是有格调了。底部这里也有一个海鸥的翅膀和车头呼应，最底下还有一个小小的扩散器，如果做的再激进一点，那就更加有意思了。我还蛮期待海鸥出一台赛道版的。那趴下来看一看毫无疑问海鸥会是前麦弗逊后柳林良的悬挂组合，省空间嘛。可以看到它的底盘还挺平整的，不会有任何突出的部分，这也是得益于一平台 3.0 啦。不过我有点奇怪行李箱底部这里明明有些空间，为什么不往下掏一点来增加行李箱的空间容积呢？可能是跟它的顶配大电池有关系吧。那说到行李箱呢，海鸥的行李箱可以说是这台车的一个槽点。坦白讲它只能够应付一些短途代步的储物需求，别指望它放太多东西或者放太大件的东西，除非你不用载人，把后排座椅放倒倒是能够装点东西。
这个后座的座椅靠背里面还有一块高强度的钢板，大家看车的时候可以摸一下，这也是能够一定程度上保证这个后排乘客的安全的。海鸥的充电接口在车头的翼子板位置上，看在尺寸的份上，我就不吐槽它了。里面有快充和慢充2个接口，中低配是30千瓦快充，顶配是40千瓦快充。那不管哪个配置啊，充电时间都是30%到80%，要半个小时。另外慢充是6.6千瓦，此外呢，它还可以对外放电，但就像海豚一样啊，功率应该会比较有限，不能够拖动太多大功率的电器。那这就是海鸥的外观了，能说的东西不多，设计这事情嘛，也见仁见智。就我个人的看法，我觉得海鸥的设计确实已经脱离了以往老途乐或者早年间电动垃圾那种设计的恶趣味，属于是主流的一个设计水平。打开车门看看内饰啊，我个人觉得海鸥的内饰比海豚还要好看，设计的整体性很好，不像海豚或者原 Plus 那么的另类，甚至有点割裂。配色啊、用料搭配啊，也看起来很舒服。海鸥的前排座椅采用了2张一体化的运动座椅，皮革覆盖，可以看到这个版本并没有配备电动调节，座椅也不可以高低调整，只有前后和座椅靠背调整。顶配车型倒是会配有驾驶位6项电动调节。那我个人觉得呢，海鸥这种小车啊，如果能够调节高度，应该才能够适合更多不同身材的驾驶员。座椅的皮革就是比亚迪在中低端车上的那种很柔软的仿皮，填充物也非常的柔软，座椅的舒适性应该可以媲美海豚。坐到车里面呢，座椅的前端位置还会突出一点点，所以对腿部的支撑很好，而且海鸥的地板也不是很高，所以坐姿整体来说比较舒服，不会像是有些电车那么的别扭。来看一眼这个中控啊，简简单单挺好的，方向盘上也覆盖了皮革，手感一点都不差，包括多功能按键呢还做了磨砂的处理，虽然是塑料，但是触感和按压的感觉都是挺有质感的。海鸥标配了一个10.1英寸的旋转屏幕，方向盘的底部还是扁平的处理，还有一些这种绿色的缝线，看起来整个方向盘很有质感哦。这个仪表盘不大，而且还挺讨巧的，实际上只有中间部分的信息才可以调整。方向盘只有上下手动调节，顶配才会有4项的手动调节。出风口的设计阻尼感也很不错，没有廉价的感觉。这上面的橙色部分应该是贴纸还没有撕干净吧。海鸥的中控顶部用了很多硬塑料，整一块都是硬塑料，不过它的2侧会有一些菱形的装饰，看起来不至于太掉档次，太没有设计感。然后下面就是软质材料覆盖，我个人觉得它不像是皮啊，手感和门板上的皮革不一样，不过确实是一些软质的材料。这个颜色是浅海蓝，好像很容易脏的样子。除了这个蓝色之外，海鸥还有另外2种颜色的类似可以选。中控屏幕里面是一个 D-Link 系统，4G 的联网，功能并不是有多丰富，基本上就是一个够用的水平。当然也是有搭载语音系统的，不过也是比较基础的版本，支持语音控制车机的一些功能，但不能控制车窗之类的车机之外的功能。小迪，来了，打开车窗。抱歉，这个小迪帮不了你。你好，小迪。在呢。打开空调。空调已打开。还有识别的准确度不错，车机也算是流畅，倒车影像的效果也比较一般，肉眼可见的模糊，看来是控制了成本。全车有4个扬声器，音响我也简单听了一下，不算太差吧。屏幕下方保留了一些物理按键，包括换挡、驾驶模式、自动驻车、空调、音量等的控制。不过这个滚轮的质感比较差哦，你看按下去的感觉松松垮垮的。这块操作区域我觉得是海鸥品控最差的一个模块。比亚迪你是不是要考虑一下换一个供应商呢？往下可以看到这一个斜着放的无线充电板，这个倾斜幅度加上上面有一些防滑的材质，普通的刹车水平应该不至于把手机飞出去。这个无线充电区域是悬浮式的，下方还有个储物槽，储物槽里面有 USB 接口和电源接口。不过这个储物格感觉取拿东西不是很方便了，我建议从右侧伸手进去拿东西会比较好。再往后是2个杯架，扶手区域也是皮革覆盖，这一点在一个7万多的小车上也挺难得的。不过它并没有扶手箱。再来看看它的手套箱，带有阻尼，尺寸也不算小。往上看啊，视野还可以啊，包括到了 A 柱的位置也不至于太粗太挡视线。手动防眩目的内后镜，高配车型会带有一个行车记录仪，顶配也没有眼镜盒 ，LED 的阅读灯，车顶没有天窗，全系都没有天窗。主副驾的遮阳挡都带有灯光。
并没有因为配置而减配到其中一个。这车标配了4个气囊，包括驾驶位和副驾驶位的，还有侧气帘，顶配还会多2个侧气囊，这在同级别车里面也是比较良心的一个配置了。门板上也是硬塑料，不过在扶手的位置还有皮革覆盖，在车窗控制区域还有这种像是一块金属一样的油漆。车窗控制的按键也很紧致，这车的驾驶位车窗有一键升降，往下还有一个尺寸不算小的储物格。那后门板的材质也差不多，而且它的门板储物格也不算小。来看看这个后排的座椅啊，皮革覆盖，看着就非常厚实，摸着也确实很柔软。由于是4座的设计啊，所以中间没有头枕，也没有安全带，坐进去座椅确实很柔软，属于是和其他比亚迪10多万级别的车型一样的座椅体验。坐垫支撑也很够，主要是它的地板隆起不明显，地点不高，不会让你有坐板凳的感觉。这就要再次夸赞一平台 3.0 了。要知道这台小车可是塞下了30度的电池，腿部空间也很足够，你完全想象不到这是一台3.7米多的车。头部空间也有3指的空间，我觉得完全是够用了。这台车没有中央扶手，那中间位置我也乘坐了一下，是挺舒服的，也很柔软，勉强能够坐得下一个人。不过可以看到啊，它的横向空间很有限，我坐在中间，腿部也基本上已经来到了2侧座椅的中线，所以说啊，这台车后排是挺难坐进去3个成年人的。关键还是啊，它少了条安全带，所以这台车真的只是一个4座车，大家要掂量掂量哦。中间有个储物格，后排少了个充电接口，有点可惜。往上看啊，这里有一个小挂钩，后排的储物空间也算是对得起它的尺寸了。不过我还是要提一下它的后排车窗，个人觉得偏窄了，我喜欢开阳感好一点的。从这里看一眼中控，是不是觉得还不错呢？有和我一样同感的吗？会不会也觉得这个内饰比海豚的好看呢？最后来聊聊动力和电池部分。打开车窗盖，你就能够看到它的布局有多精致。不过它没有用上海豚上的8合1电机和热泵空调，这个只是一个3合1的电机，只能说是看在成本分上吧。电机功率55千瓦，最大扭矩135牛米，0到50公里每小时4.9秒，0到100公里每小时大概是13秒。在城市驾驶提速到上限还挺爽快的，那这也是电车比较大的一个优势。01也是勉强及格的水平，不过100公里每小时时速以上的提速估计有点难了。这台车最高时速有130公里每小时，还有 ESP， 这也就意味着它完全可以跑高速，这也是它区别于很多同价位车的地方。很多这个价位的车最高时速只有105公里，跑高速都有点呛哦。所以很多这个价位的电车只能是城市代步，而海鸥则是不一样的哦。续航有305公里和405公里2种，405公里版本我个人觉得价格是有点高了，其实305公里就足够了，大部分时候都是短途代步，无非就是充电频繁一点点。那简单聊聊购买建议吧。首先海鸥其实有12项的标配，就是图中这些，其实配置是完全够用了，所以7.38万那款也完全可以出手，毕竟买这个车也是比较看重价钱的。而7.88万的差价5000，多了个16寸的轮毂，多功能方向盘，无线充电， LED 大灯，驾驶位车窗一键升降，这些东西呢，就看看你是否真的需要了。顶配8.98万，差价又多了个1.1万，续航405公里，多了个方向盘前后调节和驾驶位的电动6项调节以及行车记录仪。那其他配置其实没有增加太多，主要就是续航的增加。那另外这个配置还可以加3000块选装自适应巡航这样的辅助配置，但并不能车道保持，同样也是看需求了。所以我首推7.38万的版本，如果车不好定，那就看看7.88万的吧。那总的来说呢，海鸥可以说是很好了，除了行李箱之外，几乎是没有什么死角。从我的体验上来说，也是可以看到没有太多槽点的，那是真的香。那我认为海鸥注定会成为爆款，大家同意吗？如果同意，你觉得海鸥大概月销量会是多少台呢？我个人估计应该3万台问题不是很大吧。加油吧海鸥，加油吧比亚迪。那好，今天的摸车就先到这里，我是老张，我们下个新车再见，拜拜。